那上一堂课呢，就是我们讲到十一星所。那十一星所里面呢，十一善星所。那十一善星所里面呢，我们已经讲完了，就是信，然后呢，资产与有愧。那这三者呢，已经讲完。那今天要讲的星所呢，就是无贪星所、无嗔星所与无痴星所。这样，所以讲到说呢，无贪、嗔与痴三种根本善。第一个呢，我们讲到说无贪的心所。那无贪的心所呢，它就是说对于呢自知相应呢，那这个它所相应的这个心所呢，它是和贪呢就是不相应的。那这个呢是属于无贪心所的作用。那这个无贪心所呢，它和贪心所呢刚好是相违的。因为贪心所呢，就是说对于自知所贪求的境呢，然后升起。就是以非理作意呢，对于说自己所贪求的这个境呢，然后升起欲求，那这个呢是贪心所的作用。所以呢，无贪心所呢，它刚好它的作用呢和贪心所呢就是完全相反过来的。同样的呢，无嗔心所呢，它和嗔心所呢也是正相违的。因为我们在讲述到什么是嗔心所呢？那嗔心所它同样呢就是非理作意呢，然后对于我们升起嗔的这个境呢，然后没有办法忍受。那因为无法安忍的缘故呢，无法堪忍的缘故呢，那进而呢就会升起呢想要伤害对方的这种行为。那在讲述到说就是无嗔的这个心所的时候呢，他刚好就是提到说自知相应行呢，然后不具备没有嗔的这个作用的，那这个呢就是无嗔心所的作用。那其实呢，可以让我们升起嗔的对象呢，其实是非常多的。就是说呢，乃至于说呢，我们对于我们贪爱的对象呢，也有可能呢会升起嗔心。那对于呢我们感到安乐的对象呢，我们也可能会由此而升起嗔心。那对于让我们感到痛苦的对象呢，我们也会升起嗔心。或者说呢，会让我们感到痛苦的这个因缘呢，我们会由此而升起嗔心。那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呢，就是如何呢会对友情呢而升起嗔心。那我们会升起嗔心的友情呢，那如果说我们是说因为伤害我的友情的时候呢，那这样子讲呢有点不合适。因为有的时候呢并不是对方呢他真的想要伤害我，而是呢我自己从我这一方呢，然后看起来因为非理作意的缘故呢，所以看起来然后显现出呢对方好像要伤害我的这种友情。那对于如是的友情呢，我自然而然呢就会对他升起嗔心。所以在俱舍论里面呢有讲到三种呢会让我们起嗔心的境。那第一个呢就是提到说是友情。第二个呢就是对于苦呢，因为苦呢而升起嗔心。那这个呢其实我们也是可以现前感受到的，像是当我们有很重大疾病的时候呢，让这疾病让自己非常痛苦的时候，那这种痛苦呢因为无法堪忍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对这个病痛的这种痛苦呢，然后产生很强烈的嗔心，然后心里就想说为什么是我，为什么会得到这种病，为什么让我这么的痛苦，乃是因为太痛苦的缘故呢，有时候呢都可能想要结束自己的生命。所以第二个呢就是会让自己升起痛苦的呢，然后就会让自己升起嗔心的对境呢，就讲到说是痛苦。第三个讲到的呢，就是说我们会升起嗔心的对境呢，就是能够让我们升起痛苦的因。那这个呢，也是我们可以直截了之的。比如说有时候呢，我们在不注意的时候呢，撞到桌子或是踢到桌角的时候呢，那这时候我们会非常的痛。但是我痛的时候呢，我会对这个桌子发脾气，这样，因为是会觉得说好像是桌子挡在这边呢，然后才让我呢产生这种痛苦的。所以这种情况其实我们是会发生，所以就是会对于让我们升起痛苦的这个因呢，会升起嗔心，或是走路的时候呢，踢到石头或被什么东西绊到的时候呢，都会对这个物品呢而升起嗔心。其实这种状态呢，我们常会发生，比如说不小心踢到桌子呢，还是就会让我产生痛的这种东西的时候呢，那自然而然我就会对这张桌子生气，然后一生气的时候呢，我自然就会很用力的拍这个桌子。但是你很用力拍这张桌子呢，其实桌子它也不会痛，痛的呢也只是自己而已。但是呢，我们就是因为升起嗔心的缘故呢，就会手呢去拍桌子，或者说呢去踢墙壁啊等等。但这个只是让自己再受苦一次呢，其实对于
石头啊、桌子啊、墙壁来说，它其实一点感觉都没有的。或者说呢，有时候呢，就是我们会对手机呢发脾气，然后对手机发脾气的时候呢，我们自然就会摔手机。那摔手机以后呢，其实就是除了自己心痛之外呢，对于手机来说一点差别都没有。或者说我们有时候讲电话呢，或者说从电话那边呢，就是听到一些不好的状况或是不好的事情的时候，或者会让你生气的事情的时候呢，那其实让你生气的呢，并不是手机，但是你听完之后呢，你就很想摔手机，所以呢，你就会对那种让你升起痛苦的这个因呢，或是这个缘呢，然后对它呢而升起嗔心。所以在集论里面呢，就讲到说三种呢会让我们升起嗔心的对境，那把它分为呢就是有情呢和非有情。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会对有情呢升起嗔心，那第二个呢就是对于说非有情类呢，就是会对于说痛苦呢升起嗔心。那第三者呢就讲到说呢，痛苦的这个因缘。会让我们升起痛苦的这个因缘呢，然后我们会对它升起嗔心。虽然说这个痛苦的因缘呢，它并不是真的呢让我们产生痛苦的这个因缘，不过呢，我们会乍看之下呢，觉得说好像是因为这个缘故呢，而让我们升起痛苦的，所以就对这个境呢而升起嗔心。或者说呢，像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呢，去参加考试的时候，那有时候你可能拿的笔呢，就是笔不是很好，它可能是没有水啊，或是写不出来，或者说你写的不顺呢，你就会对这支笔生气，想要说都是这支笔的关系呢，让我没有办法好好的把这个题目呢给写完，浪费了我这个时间，然后你进而呢就对这支笔产生，就对这支笔呢开始生气，然后起嗔心。所以呢，这边所讲到的呢，就是痛苦的这个因缘呢，最主要呢，就是讲到说呢，它呢是，并不是说它是真正痛苦的这个因缘，而是说我们看起来好像是觉得说，因为这个东西的缘故，所以呢，才让我产生这些痛苦。所以这边所讲的产生痛苦的因缘呢，是以自心呢去安利它为痛苦的因缘。因为我们知道说，所谓的苦呢，为什么说它不是真正让我们产生苦的因缘呢？因为真正能够产生苦与否呢，最主要还是关待于我们自己的心。那接下来呢，讲到说无痴的这个心所。那无痴的心所呢，最主要呢，就是我们在讲到愚痴的时候呢，愚痴呢，就比方说我们被蒙蔽的时候呢，这个称之为是愚痴。那无论说呢，就是我们从就是自身本身的功德，或是投由后天的学习之后呢，那我们对于说事物呢，能够越来越清楚了解这一点呢，那这个呢，就是在去除我们的。这个就是在去除我们的愚痴这一点，就是呢，它透由学习，或者说呢，我们天生的这种力量呢，能够让我们呢不陷入这种不清楚、不了知的状态，而是呢，能够透由学习之后的，对于说诸法的实相呢，能够越来越清楚了解的这一点呢，就是所谓的无痴。那所以我们在讲到说呢，这个无痴的这个善根呢，可以分为两种。无痴的善根呢，它可以分为第一种呢，就是天生的。那所谓天生的这个无痴的善根呢，就比方说我们在过去世呢曾经串起过，或者说呢过去是修力的缘故呢，所以在今生呢，我们不需透由文思修，然后天生呢，就是当今生的这个运体呢承办的时候，就具备有的这种功德呢，是属于天生的这个无痴的善根。那另外一种呢，就是透由精进而生的这种无痴的善根。那精进而生的这种无痴的善根呢，就是我们透由后天的学习，透过文思修之后呢，然后对于说诸法实相越来越清楚了解的这一点呢，是后天的，就是精进而生的这种无痴的善根。所以呢，从天生而生的这种无知呢，那同样呢，还有可以分为就是善恶无记这三种。那对于善的这一部分来说呢，就是有一些人从小呢，就是不需要别人教他呢，他自然而然呢就能够对于佛法或是对三宝呢升起信心的这种呢，那就是属于善的。那恶的呢，就是不需要别人教导的，他自然就会去行恶的这一种，那这是属于恶的。那无记的呢，就比如说他很有语言方面的天赋，小时候呢，并不需要别人特别的跟他教他，他只要听过几次呢，他对于
各国的语言呢都会通达的这一种的。那所以呢，天生的又分为这善恶无记这三种。那同样呢，讲的说精进而生的，就是讲说今生呢，然后由后天的这种学习呢，然后来获得的这种功德。那我们呢会讲到说无痴呢，无痴的这个善心所呢，它和智慧呢，二者还是有差别的。因为这边讲的说无痴的这个善心所呢，它就是仅呢，就是不会为愚痴呢所蒙蔽，不会为愚痴呢所障蔽的这个呢，是属于无痴的这个善心所，它不会被愚痴所障蔽的这个，它仅仅具备了不被愚痴所障蔽，但是呢，它没有办法更深入一步呢去做抉择。要能够更深入去做抉择呢，能够取舍的这一点呢，是属于智慧心所的作用。所以这两者呢还是有差别的，就是无痴的这个善心所呢，它仅仅呢就是不会被这种愚痴呢所障蔽之外，但是呢要抉择呢，还是要透由智慧心所来做抉择。那所以我们在讲到说无贪的心所、无嗔心所还有无痴心所的时候呢，会称这三者呢是根本善。为什么会把说就是无贪嗔痴呢称为是三种的根本善呢？那最主要呢，就是因为和无贪、无嗔、无痴直接相对应到的呢，就是贪嗔痴这三者。那我们知道说贪嗔痴呢，它是一切恶行的根本呢，所以呢，因为无贪、无嗔、无痴呢和贪嗔痴这三者呢是直接对立的缘故呢，所以把它称为叫做一切善的根本。那其实对于说贪嗔痴呢，它是一切恶的这个根本呢，我们也是可以直接了知的。而且呢，在三者里面呢，最直接能够伤害到我们的呢，就是嗔心。因为呢，我们升起嗔的这个对象呢，就很像说他是穿戴的呢，就是很恐怖的这种衣服的人呢，这种形象出来，所以你看到的时候呢，你就升起怖畏或者说不欢喜的心。那对于贪心呢，他就是穿着的很华丽，非常的好看呢，然后和颜悦色呢，想要亲近你的这一种人呢，那你自然而然呢，就会对于这种对象呢升起贪心。那对于说痴心呢，痴呢，他就比如说呢，就是把我们弄的就是什么状况呢都搞不太清楚，就什么东西呢都搞不清楚的这种状况。那这种状况之下呢，你自然什么东西呢都不容易去分辨，所以呢才会说贪嗔痴三者呢是一切恶的根本。所以呢，我们如果想要获得这种极尽的安乐的时候呢，那一开始呢，我们所要对治的呢，就要从嗔心开始。因为我们可以知道说，无论是国家也好，或者说呢，一个社区也好，或是一个家庭也好呢，只要升起这种嗔心的时候呢，那自然而然呢，就会对于自己以及他人呢，就会现起最直接的这种伤害。所以呢，我们一开始呢，要看家人呢，就是一开始我们着手的地方呢，就是从家庭开始，和我们的家人呢，就是不要升起这种嗔心。那渐渐呢，扩散到就是社区，乃至于说城镇或是国家，乃至于说全世界呢，都要想办法呢，就是尽除掉我们的这个嗔心。因为嗔心呢所带来的伤害呢是直接，而且是我们最直接可以看得到的。虽然说贪心呢也会带来伤害，但是贪心的害呢，贪心对我们带来的这种痛苦呢，并不是说一开始你好像就会直接看得到的，但是嗔心所带来的痛苦呢，是我们直接呢可以能够感受到的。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到勤。那勤呢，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就是精进。那精进它的作用呢，就是对于说我们对于善呢，能够升起这种希求欢喜的心呢，那这个呢是属于精进的作用。那接下来呢，安呢就是提到说清安。那清安的作用呢，就是对于呢，就是善呢，能够让我们的身心堪能于善。那什么叫做身心堪能于善呢？就是对于我们的身体也好，或是心也好呢，就是我们对于在行善方面呢，就是任何的善呢，就是任何的这种善给我们呢，我们都能够专注在这上面，而不会感到疲惫，无论是身体也好，或者说内心也好。那当然说这个清安呢，它并不是说一定要很长的时间，比如说我们能够在行这件善行，或是心呢专注于这一件善行之上呢，能够维持个1分钟这种的，那这种都是属于清安的这个作用。所以就是身心堪能于善，那这个是清安的作用。
就如同呢说我们在禅定的时候呢，会升起身心的清安。那身和心的清安里面呢，在正德禅定的时候呢，是先升起心清安，有了心清安之后呢，才升起了身清安。那正德清安之后呢，又会获得清安的安乐。不过两种清安的安乐呢，是先升起身清安的安乐之后呢，然后再升起了心清安的安乐。所以在升起清安的时候呢，是心清安先升起，然后呢再升起身清安。不过呢，在升起清安的安乐的时候呢，是先升起身清安的安乐之后呢，然后才升起心清安的安乐。那身清安就是我们正的禅定的时候呢，对于身清安就是做于任何的善行呢，我们都不会感到疲惫的这种呢，那这个是属于身清安。那心清安呢，就是我们的心呢趋向于善法呢，完全不会感到疲厌这一种呢，就是属于心清安。那当然正的禅定之后的这个身心清安呢，叫做殊胜的身心清安。那一般清安就像刚讲的，就是我们平常呢，比如说对于这种善行呢，就是持续个半分钟、一分钟这种的，这种也是有的。不过呢，我们在这边51清所里面的这个清安心所呢，它指的呢是心清安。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不放逸。那不放逸的作用呢，就是说我们对于善所缘呢，就是一个善的这个所缘呢，然后守护呢，让它不去向于恶呢，这个是属于不放逸的现象。也就是因为有了不放逸的缘故呢，所以不放逸的这个心所的缘故呢，所以我们呢就不会去向于恶心以及善乱。那这边呢，接下来就讲到说是舍心。那舍心呢，也有把它称之为叫做行舍。为什么叫做行舍呢？那同样的呢，就是心对于所缘呢，然后让它处于一种就是平等舍的这种状态，属于舍的这种状态。为什么叫做处于舍的状态呢？因为它远离了就是昏沉以及掉举，就是让心呢，让这个心的这个所缘呢，远离昏沉以及掉举，然后处于一种舍的状态呢。那这个呢，就是属于舍心的作用，或者说一般我们讲说行舍的这个作用。那为什么要特别讲行舍呢？因为我们一般在讲述到受的时候呢，受也会讲到说有苦乐舍，会讲到舍受嘛。所以这边讲的舍呢，主要讲的是行舍。所以行舍的作用呢，就是让我们的心呢，不是去向于沉默以及掉举呢，然后能够平等的安住呢，所以这个称之为叫做行舍。接下来呢，讲述的是不害心所。那不害心所呢，我们在讲的时候会说它是相顺于不嗔。为什么讲相顺于不嗔呢？因为不害心所最主要呢，就是说它所缘的对象呢是有情，然后缘着有情之后呢，然后升起了就是远离伤害的这种作用呢，那这个是属于不害的这个作用，就是它不会去伤害有情，所以缘有情之后呢，然后它的作用就是远离伤害，这个是属于不害的作用。以上呢就是讲完了，就是11个善心所。那讲完11个善心所之后呢，那我们就继续的往下讲6根本烦恼嘛。那就是禅跟愧的差别呢。那禅呢，最主要呢就是以自身为理由呢，然后呢去防范过失，就是为了避免呢去犯罪为理由。避免自己去犯罪呢，而去防范的呢，这个是属于禅的作用。那愧的作用呢，就是以他为理由，就是为了防范他人呢，所以而去避免自己或是他去伤害到他，以他人为理由呢，然后去防范罪过的这一点呢，是愧的作用。那另外想请问，刚才讲到那个行舍是远离昏沉跟掉举，那跟定亲所怎么区分？跟哪一个？就是前面有讲那个定亲所，就是五别境的定心所。那我们在讲到说就是定心所的时候呢，它的作用呢，最主要就是让我们的心呢专注于内，心收摄于内这一点呢，是属于定心所的作用。那行舍的作用呢，就是你在收摄于内之后呢，然后你让这个心呢，它能够远离沉跟掉的这个作用呢，是行舍的作用。所以这两者是不同的。
一个是让心专注于内，然后一个是收摄于内之后呢，然后避免就是沉掉的升起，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我们在讲述到定心所的时候呢，最主要是说它呢就是专注于一法，它心呢就是收摄于内，专注于一法，它并不会有其他的这种作用，它仅仅就是专注在这一法之上呢，是属于定的作用。那这里呢，在讲述就是行舍的时候呢，这个行舍或者说呢，我们讲说舍心的时候呢，它就是我们的心就是会去看说，就是沉呢有没有起来。这个时候好像要昏沉了，所以我们要把心力提起来。那这个时候呢，就是好像呢我的心又去向于外了，所以呢我要去做这个遮止的这种动作。但是它就是这两者呢，都属于就是它并不会过度的呢去看说我的心是否有还安住在这个所缘，我的沉是否有升起，那我的调呢是否有升起，而是让心呢处在一种就是很平和的这种状态的。那这个呢是属于行舍的作用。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讲述到说六根本烦恼。那六根本烦恼呢，就讲到说呢，贪嗔及我慢、无明染疑见，此是六根本。所以六根本烦恼里面呢，第一个呢，所要讲述的呢，就是贪。那贪心所的作用呢，最主要呢，就是因为非理作意呢，所以对于贪境呢，然后升起这种欲求。那具备这种作用的呢，就是贪的这个作用。第二个呢，嗔心所呢，那嗔心所呢，主要呢就是缘着这个不愿意尽的这些有情，那缘着不愿意尽的这个有情呢，缘它之后呢，那心呢就是无法堪忍的这种作用呢，无法堪忍的这种作用呢，是嗔心所。那因为有了嗔心所，它的形象呢是非常的粗糙的这一种，因为非常粗糙的缘故呢，所以它很容易呢就会伤害这样自他。那所以呢，我们在讲述到能够升起嗔的这个对境呢，那就讲到说透由有情呢而升起嗔，或者说对于自心绪的苦呢而升起嗔。那第三个呢，就是对于说让我们升起苦的这个因缘呢，然后而升起嗔。那在讲说有苦的因缘呢而升起嗔的呢，那人们就说他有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说他以前呢曾经看过一个影片的，那里面呢就是有一条蛇，那就是有人呢就拿这个锯子呢，就是去触碰这个蛇，那蛇呢，他就觉得说他被这个锯子给伤害之后呢，他觉得这个锯子呢会伤害他，所以当人家把那个锯子去触碰这个蛇的皮肤的时候呢，他就很快的缠在那个锯子上面，然后用力的去夹这个锯子。但是呢，他这样做呢，仅仅是让自己呢产生更大的痛苦之外呢，那对于这个锯子来说，其实是没有任何的感觉的。所以这个照片如果大家去网上找的话呢，应该是找得到的。那所以这个例子呢，就可以表示说，我们呢会升起嗔的对象呢，就是对于苦的这个因缘呢而升起嗔心。同样的呢，我们对于苦呢也会觉得说呢，它是一个让我们升起嗔心的对象。为什么呢？我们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当我说我要送你礼物，你想要什么礼物的时候呢，那这样子好了，我把痛苦当做你的礼物好了。我们听到的第一个反应就是不要嘛。为什么会觉得说把痛苦给你当做礼物的时候你会不要呢？因为你听到苦的时候呢，你所产生的自然而然就觉得说这个东西是会带给你伤害的嘛。所以你一听到苦的时候，你直觉的反应就是说我不要这个东西当礼物嘛。就是呢，就是除了在这边呢，就是结论所讲到的呢，嗔心所升起的这三种对境呢，就是缘着有情，然后缘着自心绪的苦，以及呢，就是产生苦的这因缘呢，会升起嗔心之外，那像是佛陀呢在戒经里面，或者说呢龙树菩萨呢在宝鬘论里面，或世亲菩萨呢在俱舍论里面呢，都讲到说呢，9种呢会让我们产生痛苦的这个境。所以说这9种境呢，就是之前我们已经有解释过，所以这边我们就不再多做解释。那接下来呢，就讲述到说慢的作用。那慢的作用呢，就是对于说自身呢所拥有的，像是财富也好，或者说呢功德也好，或者说呢受用也好，或者说学问也好呢，就对自身所拥有的某种功德呢，然后升起骄傲的这一种呢，那就是所谓慢的这个作用。
就当我们升起慢心的时候呢，升起我慢的时候呢，我们就像是什么时候都在坐飞机一样，就什么时候呢都只在空中飞来飞去而已，你不会有这种脚踏实地的这种感觉。那这个时候呢，你看到所有人的时候呢，你都只会往下看而已，你并不会抬头看说你的上面还有没有其他人，你只会往下看其他人而已。那因为有慢心的缘故呢，有我慢的缘故，我们自然而然呢就会去轻视他人、蔑视他人。同样的呢，就是尊者在开示的时候呢，都有在的说到呢，就是全世界有70亿人口呢，那尊者觉得呢，他就是其中的一份子之外呢，他并不会想说他自己的身份或者说他的地位呢跟其他有所不同。那也因为没有慢心的缘故呢，所以到哪里呢，他到哪里去呢，都会和人处得很好。因为在现在的这个时代呢，你不可能不和别人相处在一起，所以呢，如果你只要和别人相处在一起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想办法呢去断除我们的慢心。那就如同上一堂课呢，我们讲到说，就是我们要成为一个谦虚的人。因为当你成为一个谦虚的人的时候呢，自然而然呢，你就不会产生慢心。那没有产生慢心的时候呢，你就不会有多的这种痛苦。那因为呢，我们时常保持谦虚的缘故呢，你什么时候都觉得说我就是呢，最差的这个，所以你不会觉得说有人呢比你还不如这样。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到无明。那无明呢，就是对于呢，就是与字所相应的呢，就是不明的这个就是无明的意思。这里呢，所谓讲到说，就是相应于不明呢，那不明的意思呢，就是说对于境的真实状况呢不了解呢，称之为是不明，也就是无明，就是对于诸法的实相呢不清楚的呢，不了解的呢，这个称之为叫做不明或者是无明。那这个呢是在我们讲述心类学的时候呢是这样去安立，但是呢在上部中，像是唯识中呢以及中观中呢，在安立无明的时候呢，它所安立无明的作用呢是安立说和觉则慧的相违品呢称之为是无明，就是觉着诸法实相的这个智慧呢和它正相违。正相违的意思就是说他们的所缘呢是一样的，但是呢形象是完全相反的这一种的，那这个呢称之为叫做无明。在这边呢补充一个，就是我的上师呢，就是之前呢就是有跟我讲到说，为什么呢？就是有一些人他在过去世的时候呢，就是他的功德以及学问呢，就是非常的好，但是为什么这一生呢，在学习经论的时候呢，就是过去世所学的很容易就忘记，那乃至于说今生在学习的时候呢，又没有办法学得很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就讲到说呢，他的上师呢，他曾经和一位就是很不可思议的一位修行人呢，就是他们有讨论过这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有一些人在过去生的时候呢，他把这些经教都学得非常好，但是在投生之后呢，就是在转世之后呢，就是反而呢，过去是学得很好，这一些都忘记，然后呢，在学习的时候呢，又记不起来。那就讲述到说呢，这上次就提到说呢，就是因为说升起我慢的缘故，就是去轻视别人，还有看不起别人的缘故呢，所以他感得来世的这个一手果报呢，就比如说他在学习经论的时候呢，就会比较辛苦。这是刚才呢在讲述到慢的时候呢，本来想要讲述的，那个时候就是又忘记了，那现在刚好想到，所以就跟大家再讲一次。所以呢，我们就是不论自己的功德如何呢，那我们都不要看不起别人，然后也不要呢就是去轻视别人，因为当自己看不起别人跟轻视别人之后呢，那我们所获得的一手果报呢，就如同上述所说。那接下来呢，就是讲到说就是染污的怀疑。为什么要说是染污的怀疑呢？那所谓染污的怀疑呢，就是我们对于说像是因果，或说对于业果，或者说对于三宝呢，那我们升起怀疑，觉得说这个是否是真实的？三宝所讲述的呢，到底是否是真实的？那三宝是否是真实的？业果是否是存在的？这一种，那这种呢是属于染污疑，或者说呢，我们对于像是四谛以及二谛的内容呢，就是升起怀疑，觉得说，这个真的是这个样子吗？那这种呢都是属于染污疑。
那加上染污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像我们一般呢，如果说对说这边有没有瓶子，或者说我要去什么地方，那一条路呢到底该怎么走？那这种怀疑呢，它仅仅呢只是属于无记的疑之外，它并不是染污疑。那所谓的染污呢，就是和掺杂烦恼的这种呢，所以称之为是染污。接下来呢，就是讲到说，染污的见解。那染污的这种见解呢，就是我们提到说，它又分为5种见，那就是萨迦耶见、邪见、边执见、见取见，还有呢戒禁取见呢这5者。那至于萨迦耶见呢，就是我们上堂课呢已经有，不是上堂课，就是我们之前呢就是有讲述到了，所谓的萨迦耶见呢，它就是沿着我和我所呢，然后升起呢，它是自相成立的，这个呢称之为是萨迦耶见。接下来呢，讲到说边执见，那边执见呢，也就是对于萨迦耶见呢所执持的这个我呢，然后执持呢，它是长边或是断边呢，就是它是长或是断的这种呢，称之为是边执见。那接下来呢，邪见呢，就是对于说它所执持的呢是颠倒错误的，就是它不承许呢三宝以及呢业果呢是存在的这种呢，那这个是属于邪见。见取见呢，就是对于说上述所讲述到的萨迦耶见、边执见还有邪见这3者呢，然后把他所执持的呢认为是最胜的这一点。虽然说这3者所执持的呢并不是最殊胜的，但是你把它执持，就是萨迦耶见的所执、邪见所执以及边执见所执呢，你把它执持为最殊胜的这一点呢，这个就属于见取见。最后呢，就讲到说呢，戒禁取见。那什么叫做戒禁取见呢？那用最简单的方式来说的话呢，就是把不是获得真上身以及决定的因呢，然后把它执持为是获得决定身以及真上身以及决定身的因的这种呢，称之为叫做戒禁取见。就是说呢，我们所执持的这个戒呢，它并不是清净的这个戒律，或者说禁呢指的是指行为，并不是这种行为呢，然后你去行这种行为，因为你以为透由这种行为呢，你就能够获得真上身或是决定胜，而去行这种行为。那举例来说呢，就比如说呢，有一些人呢，他会认为说，就是他透由就是持守的像是绝食，或者说呢，他一生呢都不说话呢，他就能够投身到天人去的这一种。然后呢，持这种戒的呢，就是属于戒取见。那禁取见呢，就比如说像是行为，他认为呢，就是透由呢，就是我把我的身体呢，就是投水，我投水自杀呢，我就可以获得人天的果报，或者说呢，我把我的手指头呢，就是在上面都点火呢，用这个来做火供呢，那我由此呢可以获得人天的果报。那无论说是在戒律方面或者在行为方面呢，都不是能够承办真上身以及决定胜的因，但是呢，你把它执持为能够承办真上身以及决定因的这种呢，就是这里所讲到的戒禁取见。再举一个例子呢，就比如说外道呢，他透有就是今世的一些修持呢，获得神通之后，那他有神通去观察呢，他过去生呢是怎么样的时候呢，他就发现说，他来生呢最后面生命结束的时候呢，好像是他跳到了三叉戟之上呢，被这个三叉戟插死之后呢，然后投生为人，所以他就认为说呢，原来投生为人呢，就是要跳到那个三叉戟之上，他才能够成为人，所以他就自己呢跳到三叉戟之上。或者说呢，他透由神通观察呢，发现说他前世的时候呢，就是把手呢就是缠了布之后呢，然后浸泡在酥油，然后呢点火之后去供养所谓的他们所信奉的这些世仙天神之后呢，然后呢他观察到这一点，就认为说今生能够投生为人呢，是因为他以手呢去供他们的这些神呢，去做这种供养之后呢所获得的，所以他就又把手呢拿去烧这种。然后透过这样子能够获得所谓的人天果报吗？是不行的，但是他们却认为这样子呢是能够获得人天的果报，所以他们误解了能够成为真上身或是决定胜的这个因。所以呢，简单来说呢，见禁取见呢就是这样子，或者说呢，有一些呢就是他透由今生的修持呢，然后呢来生投身到飞翔天。那投身到飞翔天之后呢，接下来呢他又投身到色界。那投身到色界呢，就是因为他
过去世所累积的这些福报呢都用完的缘故，但是呢他并不清楚，他去观察呢就发现说，哦，我这一生色界天人的寿命结束之后呢，那会投身到地狱，所以呢他就认为说，哦，这就表示说我过去世呢就是所做的持戒或者说修习禅定这一些呢都是没有帮助的，因为呢他让我投身到地狱去，由此而产生的这种呢，那这种就是他把不是能够成为真上身以及决定胜的这些因呢，然后误认为是真上身以及决定胜因的这种呢，那就是这里所讲的戒禁取戒。以上呢就讲完了就是6根本烦恼，那接下来呢就是20种随烦恼。那20种随烦恼呢，就想说就是快速的讲解过去，因为如果可以的话呢，就是今天应该是可以把心所的部分呢讲解完，那我们下一堂课呢就可以开始讲述中医。就是对于51心所啊，觉得还不是很能够理解。譬如说我们在心识在运作的时候啊，这51个心所是怎么去交替穿插运作的。譬如说有一种说法就是前五识呢，其实它是有34个因就是在我们的前五识里面，它有34个心所，就是51个心所当中有34个心所。那像第六意识一定是51个心所没有错。那如果以程许八识来讲的话，第7意识有5个心所，那第8意识有5个心所，那第7跟第8呢，其实它那个心所是就5片形。那像前五识的话，它的34个心所是5片形、无别境、贪嗔痴，还有就是就是那个大中小那个随烦恼，大随烦恼的8个，中随烦恼的2个，再加上11善里面的一个我忘记是什么，所以总共加起来34个。那我不知道说在上系的说法有没有这样。荣戒师说呢，就是提出这样子的问题呢，就是非常的好。就是呢，其实在无洲菩萨呢所造的集论呢，他所讲述的心所呢，就是这里所讲的51种心所。那世亲菩萨呢，他在俱舍论里面讲到心所呢，其实只有提到46种心所。那大部分呢，就是以集论所讲述的这51种心所呢，就是为基础，就是先了解到呢，就是51种心所的体性呢以及作用。那在了解了之后呢，其实我们就可以自己的呢去观察说，哦，那这样子来说的话呢，像是五根识呢，它具备哪一些的心所，或者说呢，在讲到第六意识的时候呢，它会具备哪一些心所，这个呢，我们就可以自己呢去做判断，或者说呢，自己呢去观察。以贪心所来说的话呢，那比如说就是像第六意识以及五根识呢，它都会呢有所谓的这个贪心所。那乃至于说呢，5种根识呢，在我们讲的就是识不定心所里面呢，寻理识呢、寻心所还有识心所呢，也都是呢，就是在5种根识呢，它一定会相应着五种根识。所以当我们了解了51心所它的体性还有作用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去观察的时候呢，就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到说俱舍论所讲述到的46种心所呢，到底是什么样子，或者说这边所提出来的，就是说哪一些心识呢，就是说像五种的这种根识以及第六意识呢，它到底具备哪一些心所呢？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可以自己呢去学习以及探讨的。那就是说，为什么一开始呢，就是对于心类学的学习呢，以三大师来说呢，它算是就是比较入门的课程。因为呢，就是第一年呢是学习色类学，那第2年呢就是学习心类学。那在学习心类学的时候呢，就是先学习了这51种心所，那也就是先概略的了解了说这51种心所呢，它的体性以及它的作用之后，那接下来就是后面学到现观以及学到俱舍的时候呢，那像学到就是禅定色无色界禅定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呢又会再拿出来讨论，比如说以欲界的心来说的话呢，欲界心呢它具备了51心所的哪几个，
那色界心呢，它又具备了51心所的哪几个？就是它会慢慢的拿出来的做探讨。那当然现在比较容易的就是比如说我们在学习呢，就是一开始学习心类学的时候呢，像我们会讲到说为什么叫做5片形心所呢？因为你只要凡是心王呢，就必定跟随着这5种片形心所的缘故呢，所以它叫做5片形心所。那只要是呢，就是5决定呢，你只要是善心所的话呢，它一定具备呢这5种决定境。就是一开始我们是学习这种比较简单的这种分类，那但是呢，当我们越学越上去的时候呢，就是你学到像是禅定或者说各种欲界色界心的时候呢，又可以再把这心所呢拿出来继续的做更深入的探讨。就是像刚讲述到的呢，就是我们在就是释义转，就是释不定里面呢讲到说寻心所以及释心所这2种的。那这2个其实最仔细在讲解的时候呢，是在现观在讲述禅定的时候呢，会把寻还有释呢特别拿出来做讲解。那以及呢，就是我们在刚所讲到的，就是说5种见的时候呢，讲到萨迦耶见的时候呢，那这个呢就是要在中观学习无我的时候呢，我们才能够更清楚的了解到什么叫做萨迦耶见。那以及说呢，我们在讲述清安的时候呢，也是在讲述到就是禅定的时候呢，才会更仔细的去解释到清安。所以心类学在学习的时候呢，它只是一个基础。那学着呢，就是我们对于说经典的学习呢，越来越深入的时候呢，那后面呢就会了解得更清楚。所以呢，就是我是想说，我们现在在讲述到心所的时候呢，一开始我们就是先把它的体性呢以及作用呢，就是能够有一个大约的了解之后，那之后呢，我们可以再继续慢慢的深入。就如同呢积少成多一样，就是雨滴呢慢慢落之后呢，它最后呢能够成为大海。那今天呢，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呢，如果要把这些后面的20烦恼呢、20随烦恼还有释义转讲完呢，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所以我们下一堂课呢再继续的做解释。不过下一堂课呢就确定的是可以把心类学呢就是结束。那从下星期四开始呢，我们就开始四部中语的学习。那就是说我们把时间给定下来，如果说就是有对四部中语就是有兴趣的这些同学呢，那也可以很确定的呢，就是从下星期四开始呢，就是我们开始正式的进入四部中语的学习。人们接说呢，就是赶快先把这个心类学的这个内容呢给结束，不然呢就会像是阿库敦巴。那阿库敦巴呢是藏人他们一个就是传统的一个故事，就是在讲述有一个人，这个人的人名呢叫阿库敦巴，然后呢他发生很多事情，然后就是说如果我们再不把心类学内容结束的话呢，就像阿库敦巴的故事一样。就是说呢，阿库敦巴呢，他有一次呢，就是他去帮一个人呢，就是砍柴。那去砍柴的时候呢，他早上呢就拿着这个斧头呢，对这个木头呢，就是东边砍一点，然后西边呢砍一点，东砍一点，西砍一点呢，然后呢，他就跑去吃早餐了。然后吃早餐以后呢，跟他一起去砍柴这个伙伴就说：“哎，你不继续去砍那个木头吗？”他就说：“砍木头很简单啊，我等下再拿斧头去东边再砍，西边再砍，然后砍一砍呢，这个木头就会断掉了。然后中午呢，他就早上砍一砍，然后中午呢又跑去吃饭，然后吃饭呢到下午的时候，他的那个同伴又跟他说：“你难道不去砍柴吗？”他说：“砍柴很容易啊，反正我再去呢东砍一点，西砍一点就砍完了。”然后到晚上下午去的时候呢，又东砍一点呢，西砍一点，然后到晚上呢发现砍不完呢，他就算了，他就离开了。所以如果我们再不结束的话呢，就跟阿库敦巴砍柴一样，砍得再久呢都砍不完。说人不界他其实他就有在之前他就有在规划说呢，比如说呢哪一个月里面呢要把心类学呢给讲述完毕，但是呢就是像阿库敦巴就是这边砍一砍呢，那边要砍一砍，东砍砍西砍，然后到现在呢都还没有把那个树砍断，到现在心类学都还没有结束。